看到没有？快如闪电般的攻击。这是国内伤人数最多的剧毒蛇，江湖人称白眉大侠，因为它的分布广泛，经常出现在农田周边、菜地，体色犹如泥土一般，不仔细看很难发现，这也是伤人的主要原因。在我国20多个省份均有分布，论伤人战绩，短尾蝠稳居榜首，成为我们身边的隐形伏地魔。这期视频带你们近距离了解短尾蝠的习性，如何做好防范，降低被伤风险。温馨提示：未成年请在大人的陪同下观看。它这个舌太短了。那么短尾蝠呢，是目前整个国内亚洲附属里面分布最广，然后分布数量最多的一种这个蝮蛇。从严格的意义上来说的话呢，就是亚洲附属旗下的成员。它的学名的话呢，叫短尾蝠。数量大吗？大家看一下这个白眉，所以说它也叫白眉。它的尾巴其实短短的这节有一节乳白色的，它的尾的话呢，其实尾巴这一段就是乳白色的，但是这样子看的不是特别白，翻过来的话，这种乳白色会比较明显啊。我看一下能不能抓拍到野性展示啊，拍好啊，拉个全景，要野性展示了。看到没有？快如闪电般的攻击。所以我说了，它太短了，所以咬人的话会很快。我们先来了解它的俗称，凡是含土的，就它俗称土球子、土地公、土地婆，对吧？这里的话叫沟婆啊，浙江这边的话叫沟婆。这家伙的话攻击速度快准狠，而且的话呢，它是异常暴躁的。为什么我刚刚的话给人家去展示了2个攻击特写野性呢？快准狠的攻击。为什么叫土地公、土地婆含土的俗称呢？因为他们喜欢在田园附近这些土地边上、田边，而这些地方的话呢，又是很多人干农活的地势，所以它跟人处于一个分布非常重叠、密切相关的一个这种关联关系。那我们跟它发起冲突的关系有多近呢？举个例子啊，有时候你下这个田边、沟边就抓个龙虾，你不注意的话就被这家伙干了。有时候的话呢，你去割个猪草或者拔个草，它藏在草里面，手一伸了过去，又被它咬了。所以它成为中国咬伤人数最多核心问题。第一就分布广，数量多；第二就跟人类的话密切相关，分布重叠，对吧？我们人类去的地方它有它在。比如说你去耕种一下农田，耕种一下这个田地，你就抓个鱼、摸个虾，都有可能被它咬。但是呢，它的毒牙其实不会说特别的长，排毒量也不是特别的大我说到一个毒牙不是特别长，我要告诉你们是什么，你们一定要有个防蛇意识。比如说你夜晚出来的时候，一定要记得穿双雨鞋，它的牙齿很难刺穿雨鞋的，这个是不用质疑，知道吧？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最好的话配上长裤，别就是一个短裤拖鞋就来到这个田园跟这个地头加上的话还有一个最核心的问题，就是你们一直说阿伟我们如何防蛇，其实防蛇最大的一个核心问题就是提升防蛇意识。那很多人为什么会被咬呢？从本质上讲，就他没有防蛇意识。有时候出门遛个弯，穿着一双拖鞋一个短裤，拿那个手机在看，啪一下搅得下去，哎呦我被咬了。其实短尾的毒性的话呢，论单毫克毒性来说，它确实蛮强，比五步就比尖吻蝠、比福建竹叶青，包括这个尖鳞圆毛的蝠毒性还会强一些。但是我们在科普蛇类的时候，一定要做到一个严谨性，就是比如说它的毒性呢，在正常时候是很难杀死一个成年人。也就是说，按照现在的医疗，你被它咬了，去往医院接受专业的治疗，这样子的话，它是很难杀死一个成年人。但是怕就怕，比如说你有对蛇毒过敏，或者说你的体质比较的差，你的这个抗毒体比较的弱，你本身病殃殃的，被这家伙咬了以后，并发症引起一系列的，你就会出现那种器官衰竭，以及引起休克，包括呼吸衰竭而死亡，对不对？所以说致死率不高，但是不代表不致死，兄弟们。而且咬伤以后严重的也会出现肌肉组织细胞坏死烂肉。但它的毒性的话，伤口咬伤以后表现的比较明显，会出现那种瘀斑、瘀滞，包括的话起水泡所以说今天晚上的话呢，真正意义上让你们来了解了一下短尾蝠。表姐小时候被这个干了一口，手指断了一根，然后呢回家了。
哎呀，我的乖乖！终于又发现了一条，这条够漂亮的啊！这家伙的话是准备来找水喝的吧？来欣赏一下，我黑不溜秋的、哦，这就够黑啊！等一下，睡觉，这是的话应该是发现我们了。这种的话应该都是来靠近水边找水喝的，这个黑不溜秋啊，兄弟们！黑金刚啊，黑不溜秋的，看到没有？黑不溜秋，放大定焦来欣赏一下，也蛮壮硕的哦。黑不黑啊？这种的话就算很黑的了。哎呦操！现在你知道什么叫反差了吧？哇！屌毛他扮出吃老虎的。别着急，挪到一个可以那个科普的地方。黑金刚，黑金刚，退文的，看一下，找个地方来。全黑的，兄弟们，全黑的，真正的黑金刚啊！等一下，我到上面那个位置来，走开。哇，这个等一下拍个照。这是条退纹的眼镜啊，全黑的，黑金刚啊。来吧，这条的话可以好好的来欣赏一下。来，我从这边看。一条雌性母的退纹眼镜，定好焦，我让它立起来，我拍几张照片先。这条就是退纹的啊，没有花纹的。定好焦没有 ？OK。等一下，哇 ，OK， 它的盯着我。哇 ，Yes， 它是盯着我。别着急，耶，哇！操！我操！啊，这个也是个怂逼啊，攻击完就想逃跑啊，这种的话要小心。哇，这种的话无法预判的就很危险了啊。放松。哇，我操！看到没有？看到没有？嘿，对，非专业不要模仿啊！来看一下这一条的背纹。来，我先截个赞。这条就真正的是黑金刚啊，退纹的，颈部都没有花纹的啊。这条我要给大家拍几张照片记录一下 ，OK，准备放松，来拍摄一下，给兄弟们看一下。这就是 Very Good 啊 ，Beautiful， 退纹的啊。只有颈部的话有纹，其他地方都退掉了。看到没有？看到没有？黑金刚，真正的黑金刚，一点纹都没有，纯黑的。怎么不咬你是吧？你可以说它为什么的话咬不到你啊？看清楚啊！看到没有？怎么可能的话不攻击呢，兄弟？咋可能呢 ？Yes，OK， 放松，乖乖。哇，这条的话必须要合个影啊，太帅了！看到我没有？哇哦，耶！小心！哎，溜的。哦，嘎，好不好看？来个特写，牛逼是吧？来个特写啊！这是真的漂亮啊 ！OK， 哦，beautiful yes， 哦，哎，他在盯着我 ，OK， 再动一下，好，行。对，拿稳你们的手机啊！手机摔坏了，我们不负责任的啊！好，哇，听到声音没有？啊、小心点，会的。哇！哦，还没有涉毒，这条好像没喷毒。我说了，什么叫反差？这就叫反差，可以了，让看一下背纹。什么叫反差，兄弟们？刚刚一动不动，看到没有？黑金刚，黑得发亮。这些天的话呢，你看到我跟很多蛇类这个接触了，为什么我会习惯性的去展示它的野性，就让你们更好的了解蛇类，他们的一些行为，他们的攻击，以及为什么这家伙的话现在会站起来盯着我呢？觉得所有的核心问题就是这一刻的话，他要把自己展示的最凶，把他最猛的一面展露出来，
它所有的行为其实都是驱逐你、驱赶你，知道吧？而你现在挨近它，它100%干你的。这家伙皮这一撑起来呢，就是典型的大名鼎鼎眼镜蛇，对不对？我们来看它攻击速度反应啊，灵活度很高这条啊。来放松，乖乖。Yes， 你看这扑咬啊。Yes， 哦，像尾蛇的声音，速度还是比较惊人啊，咬人的话也是比较的 OK 啊。所以你们说它为什么不咬你？不是它不咬我，是咬不到，它刚刚射毒了，射在我裤子上，对吧？你可以说它为什么咬不到你，而不是说不咬你，知道吧？喂，这条的反应很快啊，不要模仿。哎，宝贝，来吧，宝贝，让哥来训训你，不要叫那么大声好吗？哦，beautiful， 哦 ，very good， 看到没有，兄弟？他防守能力是非常突出的。那我现在想去摸他的身体是摸不到的，你看。看看有没有舞蹈细胞先。哎，这条可以啊，上去啊，来，帘幕整上。放松宝贝 ，yes yes， 对，挺会啊，让他这个先低一点先，哎，这家伙的话一直在盯着我上面，我需要的话来控制他，来吧宝贝，哎，我操，这条的话有点神经，注意安全，会的，会的，会的。为什么钉这么高啊？这个需要调整一下，不要着急啊。非专业不要模仿就对了。等一下啊，我一下先。哦 ，yes， 你看他又站高了，又站高了。哎 ，OK， 为什么？这种就不是开玩笑的啊，兄弟。OK， 我操！他想逃跑了，这下就又想。不要慌啊，不要急啊！不要急啊！不要急，不要急。这种的话不能开玩笑的，相信我，专业技能。怎么样啊？不要看见了没有？不要模仿啊，兄弟们 ！Yes， 可以。看到没有？它是看到没有？前钩牙不长的啊，毒牙啊，毒牙，毒牙，看到没有？这是前钩牙啊。松的时候的话要小心了，这个很危险啊。Yes， 哦 ，very good，very good。一般呢，纯黑色褪纹的，我们其实每年能找到1-2条。眼镜蛇呢，因为大部分的看上去好像都一样，不了解蛇的呢，看上去每一条都是一样的。它的背纹啊，以及颈部的纹啊，包括它身上的节纹都是不同的。其实眼镜蛇的这个花纹是最乱的，特别是到了这个沿海一带，比如说湛江啊，沿海地带的这个眼镜蛇，它呈咖啡色、褐白色或者黑色加很多斑点，知道吧？包括有这种类似于棕红色的眼镜，所以它体色差异呢，舟山眼镜的体色差异，第一是基因，这个是一个核心问题；第二就是地域的原因，它分布于在哪这个地方的话呢，眼镜它随着环境发生了一些变色，变色以后呢，整个这些基因在这一片区域繁殖，它的这种颜色色差的话会比较大的，而并不是说每一条的话呢，它的颜色或者花纹、背纹都会一样。如果说背纹特别相似的，甚至特别是一致的那种呢，那种有可能的话是，比如说一条母蛇繁殖的时候产了10几颗蛋，啊，这一批长大的背纹就会比较相似。大家切记啊，野外所有蛇类均为保护物种啊，科普完一律放归大自然。欢迎看一看大家伙。是的，
好不容易碰到一条大家伙。哇哦！哇哦，来吧，宝贝，放松，乖乖。哇哦，放松，宝贝。对对对，别着急，乖乖。好的。那家伙的话，有时候猛的一劈，哇哦！他要干人了，兄弟们，随时准备干了。我操！看到没有？听到没有？听到没有？它的牙齿比黑莓的要猛得多。这条可以取样来科普啊，我把这个看着啊，不要模仿啊。这个的话被干一口，相信我，虽说无毒，直接4块肉下来。哇靠耶！这个咬中的话就不开玩笑的啊。你看这条好像也有点麻烦，它是那种比较警惕型的，看到没有？也是比较警惕型，就是不是说立马的攻击，无法预判的。这种的话呢，其实被咬的概率就更高了。哇操 ，yes， 看到没有，兄弟们？这种你真的无法去预判它下一口到底什么时候咬你，你知道吧？这有时候真的是要靠肌肉记忆去躲闪，因为你无法预判，你不知道它会什么时候咬你，你不知道它往哪个方向咬，这个其实是最危险的。看着啊，看着啊，它又过来了。yes， 哇，yes， 哇靠！看到没有？咬哪里？我操！我们先来了解一下王锦的食谱。王锦有强大食蛇性，但它不是只吃蛇的，对吧？像一些啮齿类的哺乳动物，也就是说它能吃下所有长毛的，它能吃下的，像这些小的家禽、家禽蛋、鸟、石龙子、蛇类、毒蛇，它食谱很广。比如说这个地方，树上的话有鸟蛋，这些也是它们的食物。甚至有时候晚上的话，它会爬到树上去偷袭这个幼鸟以及这个鸟蛋一家，对不对？那这边的蛇也会被它吃掉，但是并不是你们理解，就是这个地方有王锦，那这里没有蛇了。王锦能长得大，依靠于是食物，那说明这里对应的蛇类也比较多，它才会长得比较大，知道吧？那边动一下，我过来了，好，动一下。哦呦，这个，来，兄弟们，拿不动了。OK， 放下一下。哇塞，OK，yes，OK，好了啊，我们看完它的外观，看完了它的野性，看完它攻击方式，接下来我就带你们全面的来了解一下眼前的这条蛇类。这样子的个体确实的话比较的少啊。一般像这种个体的话呢，哪些地方会比较多？养殖场周边，你们可能会疑惑，为什么养殖场周边这样的个体会比较多？一条蛇能在野外长到比较大，那要依赖于什么？依赖于生态环境。比如说这一片区域可以藏蛇，它能有藏身之处，可以避免被人抓捕，被天敌吃掉。也就是说，这个环境复杂，适合它藏身，躲过被猎杀的这个命运，它能长得大。比如说有些地方特别空旷。有些蛇还没有长大，被人家一锄头就敲死了，它甚至连长大的机会都没有。我操！看到没有？哦，我操！看到没有？哦，你们现在可能会在想，这家伙的反正没有毒，那我被它咬一口的话也没事是吧？你们没有被王锦咬过，真被这个屌毛干一口的话，止血都止不到。当时我这个地方被王锦干了一口，我用手压了30分都没止住血。你们知道为什么没止住血吗？蛇咬人呢，大部分的时候不是你们理解的只有牙印，不是的，基本上都是刀片的口子。比如说这条蛇，它也是有100颗左右的像锯子一样的倒钩的牙齿。这种牙齿一口嵌入皮肤里面的话呢，它会有一个咬合，是吧？它会嵌进去以后这样一撕，就它的上颚这样一撕，就相当于一个这个钩子。插进去一刮了下来，就形成了刀片口。小鹏拍一拍，给兄弟们听一下王锦的嘶吼声，听下来。我让它动一下就能听到它叫声了。等一下啊，要听到它叫声。让它叫一下。现在也不叫了，要冷一下，让它叫下。算了，它不叫的话，就给它定个焦，这个角度蛮好看的。哎呦我操！这是真母啊！摄影师再拍近点。
听到叫声没有？有很多蛇的话，它是会叫的，知道吧？它会有咆哮声的。还要干人呢，这是怎么干的？我操！看到没有？听到没有？这是条网颈蛇。其实这个蛇呢，这个俗称很多，对吧？菜花、油菜花、黄河蛇，对不对？以及臭蛇啊、臭菜花、臭网颈，对不对？每个地方的叫法是不一样的。我们当地就叫大王，奇臭无比。可以说它出现的话呢，它只要散发臭味，整个这一片的话就有股这种很大的这个腐臭味。我操！我操！也是，哎呀，傻屌去咬我的相机！来个合影啊！那边长好近，好像对我的相机很感兴趣，不想要。拿着我了 ，yes！ 我靠 ，yes！ 哦，比对，要这样子比对的，可以喽。这样子才是吧？我知道啊。我操，手臂还要大。OK 了没有 OK 哦，来个手臂太血还要大，来太血，太血，你进来。你那个头能不能搞下来一点点 ？OK， 好了吗？大啊，大。好 ，OK 没有 OK， 我来看牙齿了。来，这个太凶了，这个上颚的话是4排，下颚2排。你想象一下，这个钩齿勾你一下，什么感觉？看到没有？那个牙齿多不多？上颚是4排啊，下颚6排。这个挂一口的话，真的是给你撕很多刀片口啊！收起你们那个不成熟的想法啊！看到没有？走开啊，松开，退。哦 ，OK。哦，你看好炸呀！你个屌毛，怎么回事啊？刚刚那个你的话，又想干嘛？好了没有 ？OK。定好这个角度，选好最佳视角，我开始给你们科普一下。定好一个最佳的视角，不要拉得太远，也不要拉得太近，一个合适的视角，我开始给你们做一个科普。这种作为一个无毒蛇，一条无毒蛇，这么多牙齿，如果被咬了会怎么样？你看到它的钩子一样的齿是倒钩，像锯子一样排列的，它直接一口咬进去，这个钩子的话呢会嵌入你的皮肤。所以你们不要理解，就是被蛇咬是牙龈，不是的。你想象一下，它的钩子嵌到你皮肤以后，它是发力的时候这样子一拉，对吧？一拉其实是刀片口，或者它那么大那么长，它咬劲的时候，它的身子悬空吊着的，这样子一扯也是刀片口。你被咬的时候，你紧张，你用手一甩也是刀片口，很好理解，就是钩子勾到皮肤里面，这样子一拉就是刀片口。这么多牙齿朝这个手部这么多血管的地方给你干一口下去，基本上血管给你划破，止血都止不到。被网颈咬伤以后，伤口多火辣辣的那种刀片口啊！我靠，因为我被这个家伙也干过，知道吧？干过蛮多次。第二点呢，就是像网颈蛇的咬合能力是比较猛的，弹射距离的话也比较远，是吧？第三点的话呢，虽说是无毒，但是确实咬一口特别的痛。好的，让他回家。镜头跟上，没疑问的话让他回家。大家切记啊，野外所有蛇类均为保护物种啊，科普完一律放归大自然。不要丢手机啊，握稳啊，握稳手机，握稳。我靠！啊，萌萌，哇靠！看到没有？他在防守的，你现在越碰他，他就越猛，越碰他就越猛的。是啊，很猛的，兄弟们，快点回去啦，宝贝！走开！我操！我好那么快？没事啊，兄弟们，就蹭掉一点点。好猛，这家伙！你看，太凶了，这个在攻击状态中，你现在再挑逗他的话，不着急，上树了。稳一下先啊！我操 ！Yes， 好猛这条！那叫声还是响，这条来听声音来。这个就是大王啊！
看到没有？这下就很明显了吧？大王，兄弟们截个图，你看到没有？头部头枕鳞凹凸处，类似于2个水墨大字大王，这条漂亮啊！这个可以 ，yes 哦，这个速度不错，他想跑了，哎，下树了，下树了，下树了，看到，好，下树了，牛不牛皮？哇，如履平地。来吧，选一个合适的视角，稳在地面上，可不稳？我希望可以通过我跟蛇近距离的互动，与蛇共舞，吸引大家的同时，给大家灌入一些蛇类知识，带你们真正意义上的了解一下蛇类。眼前这条蛇的话呢，很多人都看过，对吧？这是我国分布面积特别广的一种蛇类，菜花、油菜花，对吧？这个是它俗称黄河蛇、麻蛇、臭蛇、臭王锦、大王，对吧？刚刚的话呢，其实给到了一个特写，就是它头部头枕鳞凹凸的位置，形如2个水墨大字大王。这个蛇其实最漂亮的呢，就是它的这个眼睛，以及它这个上唇下唇黑黄的一个这个花纹，以及它身上的这种斑纹。就这种蛇其实没有想象中那么的牛逼啊，动不动的话就是1里有王锦，10里无毒蛇，这种荒谬没有任何依据的传闻。首先有王锦的地方呢，蛇类也会比较的多，知道吧？同时王锦的食谱不单纯是蛇，比如说小型啮齿类的这些哺乳动物，对吧？以及这个一些这种小的家禽蛋，你可以理解就是它能吃下所有带毛它能吃下的这些啮齿类的，以及这种家禽啊鸟之类。网络上出现了它吃5步的视频以后呢，就说动不动就百蛇之王，然后动不动的话呢，这家伙的话免疫蛇毒。我心里在想，就这些营销号的话，他有没有真正意义上了解过什么叫免疫，什么叫抗毒体？所谓的免疫，就是你不管遇到什么毒蛇，给它注入多少的毒液剂量，它都不会死，那叫免疫。而所谓的抗毒体，就是比如说这条王锦大概在4斤，它能扛5步的大概200毫克的毒素，但是如果5步朝它的重要器官，比如说肺部、大脑，注入了超过200毫克的毒素，它的这个抗体扛不了，其实它也会挂的。所以不存在就是说它是可以免疫的。我给你们举个例子啊，我现在被毒蛇咬过7次，而且我没有说一次性就把我咬得特别的严重，那我的抗体的话会比你们普通人都要强，而这个来源于血清的制作。你们很多人都不知道血清的一个制作原理到底是什么。血清无非2个原理，一个叫抗原，一个叫抗体。我国生产抗乳血清的这个技术跟国外的也是一模一样，找一匹马，体型大，产生的血浆比较多，提取的血清会比较的多。一开始的时候，这个马进场，然后给它注入一点点毒液，就这个毒液的话，对马杀伤不会特别的大，然后呢，去刺激马的免疫 B 淋巴细胞去抵御蛇毒，形成抗体。然后呢，当这个抗体形成一点的时候，第2次的话注入2倍的毒液，然后让马形成更强的抗体。然后呢，随着这个马的抗体越来越强，就会给它注入的毒量的话，也会成倍的增长，让马完全形成对这个蛇毒拥有这种特别强的抗体。当马形成这种对，比如说给它注入的是眼镜蛇的这个蛇毒，那它对应的是形成对眼镜蛇毒的一个抗毒血清，其实就是把马的这个血液提取血浆以后，提取完血清，然后这种的话注射到我们体内以后，才能对这个蛇毒的话进行抵御，包括去刺激我们自身的抗体进行抵御，其实就是这么一个原理，知道吧？所以呢，抗体的话呢，它是一种形成，
从严格的意义上来讲，就是网景蛇它就是最早期的时候，它的分布就是高海拔的这种原始森林，而对应的这些森林地貌的话呢，五步蛇比较多，腹蛇比较多。在进化史的过程当中，它被这些毒蛇咬的比较多以后，慢慢的，它们的抗体形成越来越强，越来越强。所以呢，它对五步的抗毒体的话，就增加了特别的多。不会，哇，屌不屌？牛不牛逼？屌不屌？这个镜头还不绝吗，兄弟们？回家啦，宝贝，拜拜，走吧，兄弟们，走吧，小梦，猜。什么？哪里？哪里？哇，好凶！哇，还有一条！我操，他来找他对象了吗？那镜头先，等一下先拿下这条去，来这条2条，我先拿，先拿这些，拿下2条，2条，等一下，哎，我操！来吧，哇，2次。哇塞！怎么样？大的这条至少有6斤，小的这条4斤半左右。你们可能现在没有一个参照物，等下我拎起来你就知道多大了，知道吧？拎起来就知道多大了。拿水瓶比也可以啊。洗完嘴先。那个蛇好像在喝水，是在喝，都在喝。要不要着急？等一会儿我再给你们科普啊。一样的啊。这条公的更粗啊，这个是犬王，这条你们认真看，这个是犬王啊，一条大王，一条犬王。所以说网景有的时候看上去一模一样的，仔细看不一定每一条都是一样的，知道吧？什么叫这个真正的纪实类的这个户外科普呢？就是你每天都在野外走，比如说我们每天会花掉8至10个小时的时间在野外跟蛇类打交道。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们会见证这种蛇类1年4季的所有的一些行为。网景呢是每一年端午前后这一段时间属于这种高频的这个发情交配季。那他们如何知道就是这种有发情对象的，或者说如何找到对方的呢？这个是大家比较好奇的，对不对？那我有理有据的给大家去做个科普。网景的话它是有臭腺的，就在肛门处的话有臭囊，专业说法应该叫臭腺，释放臭液。它们释放臭液无非就2种，一种的话呢是遇到天敌的时候，类似于黄鼠狼放屁一样，瞬间让空气奇臭无比，让这个天敌认为它的话难以吞咽，逃生本领。一种呢就是到了这个季节发情期的时候，它会由这个体内，比如说深层的荷尔蒙气息或者发情气息，通过这个腺体释放出来。然后这种气味的话呢，可以传播起功力。比如说母蛇先发情释放这个味道，然后呢这个公蛇呢会闻着味道找到母蛇，然后他们完成这个比较神圣的这种叫什么呢？繁衍，你知道吧？比较繁衍。蛇类的交配是非常非常牛的，你可以理解就是我目前所知道的蛇都是双生殖器，不管是公的还是母的都是双生殖器。那么公蛇的双生殖器呢，它膨胀以后就带刺的，就是像一个倒钩一样挂住。在这个过程当中，短暂的他们会交配这个1、2个小时，长的甚至可以达到7、8个小时，有一些甚至能达到10几个小时，这就是他们非常高产的一个原因。
比如说他们的话又非常有这个有情趣，对吧？非常到位，他们会选择爬在树上荡秋千啊，对不对？都太会玩了，竟然在树上啊，这叫什么？树摇，对不对？2个字，树摇。所以呢，不是你们理解的，就是说它一辈子的，就是我老死都在繁殖，不是到了体型达到一定的程度或者一定年龄的时候，好多的话就不会再交配繁殖了。所以你们会看到母蛇普遍的在2至3斤这个阶段是最高产的，3、4斤、4斤多、5斤这种母蛇产蛋的就很少了，知道吧？很少了。比如说这条，如果说它怀孕到时候有蛋的时候，它的体重会来到这个6斤多，知道吧？王锦蛇在这个时代还能进化出来这么大的体型。那是确实非常牛逼，就像我说的，如果你去了解它的学名，你就知道这家伙有多厉害。牛蛇科锦蛇属真正的王，它们的体型就是锦蛇属里面最大的，能跟王锦媲美的锦蛇属里面也仅仅只有百花锦蛇。我操，他来找他对象了吗？哎，跑了，回去了。生一条回归，那里一条，这里一条，2条都回家了。科普不伤害啊，科普完一律放归他审。回住！OK， 哇，哎，别动先，这来了。OK，Yes， 哦，Very good。最近端午时节来了。最近端午时节来了，王锦开始多起来，这条很漂亮，黄黄的。哇，Yes 哇！哦，炸不炸的？暴脾气，碰到它臭线了，我碰到臭线了，奇臭无比。走开，我把它松开去。看一下怎么搞的。走开啊！那个的话，哇，这口的话不得了，哇，至少4斤了。至少4斤到4斤多，找个空旷的地方来看它。我靠，这个好漂亮哦，不止4斤吧？高黄，对，太王，看到没有，兄弟们截图啊，这真叫太王啊！哎呦，哇哦 ，yes， 哎 ，OK， yeah， 我操 ，yes，OK， 嘿，我 OK，yes， beautiful， yes， 啊，先拽着它尾巴。哦 ，OK 呀。哎，停下来，宝贝。好了，现在可以来先拍摄一下特写，给兄弟们看一下。比大王多了一点，太王，什么脾气炸裂的。好了，兄弟们，我们现在来了解一下眼前的这条蛇。我们说一说它的俗称。为什么可以说它的俗称呢？因为这家伙的分布特别的广，在我国南方、北方均有分布。说呢，很多地方的话都有它的一个对应的称呼、俗称。比如说，它是目前国内叫法最多的就是菜花，对吧？第一是菜花，第二是油菜花。为什么叫油菜花呢？就它身上的这个花色、花纹跟油菜花一样。所以当地的这些村民啊，当地人的话叫它油菜花，有些地方叫黄河蛇以及黄蟒蛇，对不对？也叫松花啊，每个地方叫法不一样，有些地方也就直接叫臭蛇、臭王锦，对吧？臭菜花以及大王，它头枕鳞凹凸的缝隙当中形如2个水墨大字大王。但是呢，这一条很有意思，很有特点啊，它在整个大王的这个大字中间多了一点。多了一颗痣一样，就变成了太王。实际上呢，在这么多年里面，我们拍摄过火王、犬王，首次拍摄到太王。
啊，怎么理解呢？就是说蛇这个东西啊，你看上去好像每一条都差不多，但是你认真的去看呢，每一条都有区别。但真正意义上，我们现在看到这一条的话，它学名叫什么呢？它属于游蛇科锦蛇属，然后呢，它属于锦蛇属里面最大的王者，所以它学名叫什么？王锦蛇，是吧？真正学名叫王锦蛇。王锦确实比较牛逼啊，它在面对这种血熏毒素的毒蛇有明显的抗毒体。也就是说，同样的直径的王锦，它最大可以吞下跟它直径差不多大的一条尖吻蝠，这是特别牛逼的啊。但是呢，王锦的抗毒体呢，针对于一些血熏毒素的毒蛇表现明显，但是针对于眼镜蛇科的毒蛇的话，抗体就比较弱了。我那一天的话呢，我去山上逛，一股恶臭，我就过去看，捕蛇笼里面的话，这个王锦已经腐臭了，开始发臭了，眼镜的话它活生生的。你可以这么理解，就是有可能这个眼镜进掉笼了，这条王锦想吃这条眼镜，然后的话也进了这个笼，但是它为什么会在笼里面的话被眼镜反杀了？就两个问题嘛，它进到笼里面以后无法施展空间，然后的话被眼镜咬了一口，甚至再补一口，这种毒液量超过它自身能扛了，它就被眼镜放倒了。还有一个核心问题，就它重要部位被眼镜干了，比如说它口腔7寸心脏的位置被眼镜干了。注入的毒液量的话，虽说不足以杀死它，但是咬到心脏以及重要位置的话，它无法扛就挂掉了。所以说，当这个王锦被囚禁于一个比较密小的一个空间里面，它无法去施展，无法去这种躲闪的时候，它会被眼睛放倒。也就是说，王锦实际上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的厉害，那么的牛逼，你知道吧？让它回归吧，去吧，宝贝。好快呀，这个速度，一瞬间就不见了。过来，围着！哇，走上飞，朝上飞！别慌！看见哪里去了？前面！没有扑到，没扑到！哇，再中！你看这摆，围住！这里来了！这里再摆！哇靠，手上没时间录。这里来，快 ！Yes！ 哇，终于找到了，朝上飞 ！Yes！ 哇哦，开始了啊 ！Yes！ 耶！烧！Yes！ 好，然后哇！ OK， 哇 ，OK， yes， OK， 哇哦，萌啊，这就是无烧，是不是？那飞端也不要模仿，派出闪电般的出击。不放松，还要空中摇，我的妈！你看帅不帅？无烧呢就是修长，特别帅。但是我更喜欢跟他这个互动，帅不帅 ？OK， 好了没有？好了，我们就来科普一下这条暴躁的家伙。OK， 来吧。这么暴躁的蛇，其实我也可以用手法把它稳定住。来吧，兄弟们，我们现在来了解一下眼前的这条蛇类。这个的话呢，在农村叫草上飞、过山镖，或者说叫这个乌梢啊，每个地方叫法不一样，有些地方呢叫乌棒蛇，你知道吧？每个地方叫法不一样，对不对？我们当地叫过山镖，很多地方叫草上飞，为什么呢？就是它的爬行速度太快了。你看我们刚刚追它的那个速度，我追到它很久，经验判断，如果说它刚刚钻到草里面去，我一紧张一慌，没有跟这个草的动静，这条蛇就跑掉了。那我们现在看到这种也是中大型的这个无毒蛇类，你别看它这条还不大，这条大概1斤多，1斤7两左右吧。但是呢，你可以看到就是它很长了。这种乌梢我见过最大的5.3斤。你看刚刚这么暴躁的，现在已经驯服了，这取决于它们的习性。
其实乌梢蛇属或者所有属蛇属的蛇，刚刚跟它拿下它那一会，它跟你玩命的时候会异常的暴躁。但是呢，拼完命以后，你只要是类似于像我这样子的手法，不要让它感觉到你会伤害它，这个时候的话，它并不会乱干，你知道吧？这是属蛇属的一些习性，知道吧？当然你放到地面上的话，你类似于的话对它造成威胁，它又会咬你。所以呢，其实也没有想象中那么的神奇，就是我没有那么的厉害，也不是说的就是完全可以把蛇驯服，而是通过我对蛇的习性了解，去这个掌控它们。那乌梢蛇的这个食谱其实主要是蛙类，有的时候会进食鸟类跟鼠类，还有鸟蛋，知道吧？乌梢蛇的话呢，也会吃食龙子，但是没有食蛇性，知道吧？没有食蛇性。这条体长就蛮长了，应该有个2米左右，知道吧？2米左右吧。乌梢就这样子，成年个体都会超过2米多，绝对的成体的话，正常的话在2.4米到2.5米之间有人说他见过7、8斤的，那我相信，知道吧？虽然我没有见过那么大的，因为乌梢的寿命其实非常的长，从圈养记录分析的话呢，它们的寿命长达20-30年，它们无手无脚的话，竟然可以爬出这么快的速度。好了，兄弟们，来看着让他回家吧。只科普不伤啊，科普完一律放过他。再见，拜拜，宝贝，很快的。